好，那完蛋哈。 相对对万年大富贵，哎，大富又大贵啦。好，来，这摆来赶快呢，然后咱马上来跟我们现场好朋友来个请安问候嘞。最后大家金秋开花，好结果，出金出好金在宝，在新三金在宝，就像个请个老公回国咯，天天都过得快乐，谢谢。是啊，好，来。